谁在那里？难道是我产生幻觉了？哎，哪来的项圈？这不是我的东西呀！七宝，你怎么了？主人，我怀疑咱们家里有陌生人进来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刚刚在地上发现了这个。别胡思乱想了，这个是我之前给你买的项圈，买小了就放起来了。真的是这样吗？主人，家里怎么会有猫咪穿的小裙子啊？哦，我给你买衣服的时候买错了。可是……对了，我今天还给你买了猫粮，你看看买错了没有？没错，是来世的猎鸟乳鸽猫粮，我最喜欢的小哥哥。你平时总是特别挑食，还好有这个猫粮，它每一袋粮里面都添加了2只乳鸽，不光营养丰富，而且吃到的每一口都是肉肉。它的猫粮是这种可爱的甜甜圈造型，每一粒都带着鸡肉冻干夹心，外面还包裹了满满的鸡肉碎，真的很香哦，还有超多看得见的生骨肉冻干，快吃吧。谢谢主人。唉，总算糊弄过去了。不对，平时一袋猫粮我可以吃1个月的，这次才半个月就买了新猫粮，主人肯定有事情瞒着我。快吃吧。你是谁？我叫小园子。怪不得我的猫粮吃完的这么快，原来是你吃的。七宝，小园子是我捡回来的流浪猫，我故意瞒着你，是担心你没办法接受它，所以就一直把它关在房间里。如果你讨厌我的话，我也可以离开。我才没有那么小气呢，只要你也喜欢小哥哥，那我们就是好朋友，以后我就是你的哥哥，我的玩具和零食都可以跟你一起分享，你再也不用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了。你的娇美让心越唯美。主人，你这个小偷，我看你就是屡教不改。我上次告诉过你，如果再偷东西，我就剁了你的爪子。主人，不要啊！他是个小偷，你怎么还替他求情呢？哥哥偷东西确实不对，但我相信他一定是有苦衷的。主人，小区里的流浪猫们本来就居无定所，只能抓老鼠充饥。可现在冬天来了，它们什么吃的都没有，又冷又饿。那如果没有人帮他们的话，他们一定活不过这个冬天吧？所以这就是你偷东西的理由。早说呀！其实我也关注流浪猫很久了，这次给你们买猫粮的时候多囤了一些，正打算给他们送过去呢。这款海洋之星烘焙粮只用100%真鲜肉，而且都是新希望6盒的人食级鲜肉，90度低温烘焙工艺和12小时慢烘制作，更好的保留住了鲜肉的营养，还添加了草莓等9种水果，一口享受2种美味，能满足你们挑剔的味蕾。好香啊！小园子这么挑嘴的猫都说香，那流浪猫们一定会非常喜欢的。而且我还准备了几个纸箱子，放在小区里，也可以让它们暖和一点。主人，谢谢你。如果这个世界上多一点善良的人，那流浪猫们一定能平安度过这个冬天的。七宝，快点吃，别被主人发现了。谁让你给七宝东西吃了？一直不吃饭会饿出病来的，饿2天又死不了，我看他就是被我惯坏了。不好了，主人，七宝要离家出走，翅膀硬了是吧？有本事走了就别回来。主人，你到底爱不爱我们？就是因为爱你们，所以才想让你们不要挑食，营养均衡嘛。难道主人你只爱我们身上的优点，却不会包容我们的缺点吗？不给七宝吃饭真的是为了我们好吗？小园子，我要走了，你以后一定要好好照顾主人啊。七宝，你要去哪儿？我已经决定要去流浪了。我刚刚已经反省过自己了，是我不对，所以我特地看了好多测评科普，给你买了这款蓝氏猎鸟乳鸽猫粮，每一袋粮里面都添加了2只乳鸽，还有17种氨基酸和不饱和脂肪酸，营养很高，而且是这种冻干夹心甜甜圈，包裹着鸡肉碎，单独的冻干颗粒也是主食级别的，单吃也是营养满满，所以一整个是好吃又好吸收，蛋白消化率高达90%多呢，专治你这种挑食的小猫咪。你快尝尝，喜不喜欢？太香了，我还以为你不爱我了，所以才会不给我饭吃。对不起，我总想着狠心让你饿一饿，就会改掉挑食的毛病，却忘记了照顾你们的感受。主人不好了，七宝他死了！呸！笑说什么呀？我明明活得好好的。那你怎么躺在那儿一动不动的，还流了那么多血？我刚才下楼扔垃圾的时候被自行车撞到，受了点伤。这也太倒霉了吧！是啊，我一直都很倒霉。每次睡觉的时候都会被压到或者踩到，出门晒太阳也总会淋到鸟屎，喜欢的玩具也总是会被我弄丢。
虽然好运从来都轮不到我，但是倒霉事儿却一件都没有落下。你别难过了，这个周末咱们一起去游乐场散心吧。我不去，只要我不出门，就能少倒霉一点。再说游乐场有什么好玩的？我还是在家和小樱玩吧。小樱就是百变小樱那个动画，终于出了正版游戏《魔卡少女樱回忆钥匙》，刚刚上线，画风超级可爱，不仅可以换装，还可以收集各种可爱的盲盒娃娃。现在下载还送限定款，好可爱呀！咱们一起玩吧。七宝，你怎么哭了呀？我的运气太差了，根本抽不到自己喜欢的小樱娃娃。我听说爱笑的人运气都不会太差，你多笑一笑，运气肯定会变好。那我就试一试，万一有效果呢？哎，这不是我丢了很久的玩具吗？怎么突然就出现在这里了？难道我的运气真的变好了？小园子，我刚才在书包的夹层里发现了零花钱，我都不记得是什么时候放进去的了。哇，你的运气真的变好了，太棒了！而且我今天玩游戏的时候还抽到了自己最喜欢的限定款，以后我再也不是倒霉蛋了，我是欧气满满的幸运小猫。现在游戏里还推出了新活动，2个人开着游戏一起摇一摇，就有机会获得小樱联名的金饰品。我现在运气好，快来跟我一起摇。小樱限定娃娃下载就送。救命啊！谁呀？我叫小园子，被人追杀了，求求你救救我！快进来，你别怕，我和主人会保护你的，坏人不敢进来，你就安心在这里休息，我去给你找点吃的。哼，傻猫，真好骗。给，快吃点东西吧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好香啊！那是当然了，这可是我最喜欢吃的阿飞和巴蒂176猫粮，还是全新升级款，里面的鸡肉可新鲜了呢。而且它的配方特别好，大部分是真正的动物成分，对我们猫咪的健康超级有好处的，还用了一种特别的方法，让食物更容易消化。我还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猫粮呢。那当然了，这可是冻干双拼猫粮，全国销量第1呢，还是他们自己生产的，特有保障。我可以继续吃吗？喜欢你就多吃一点，吃饱了就在这里休息。主人，你看到小园子了吗？没有啊，应该是害怕给我们添麻烦，所以自己走了吧。可是在外面流浪那么危险，万一再遇到坏人怎么办呀？不行，我要出去找找他。哎，小园子怎么在这里？一会儿见了七宝，我就说又受伤了，他肯定想不到我的伤是番茄酱吧？小园子，上次你也是这么骗我的吗？你都看到了呀，我那么担心你，没想到你一直在骗我。对不起，我只是太饿了，翻了很多垃圾桶都找不到食物，所以才想到了这个办法。你想吃东西的话，可以直接跟我说呀，我又不是一只小气的猫。对不起，以后如果你饿了，随时都可以过来，不用在自己身上涂番茄酱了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也可以留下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。我回来啦。这里为什么会有一条死鱼？这不是我干的，妈妈。难道是七宝？妈妈，你忘了，七宝已经死了。可我总觉得七宝好像还没有离开我们。没错，我确实还没有离开。小园子，这是我最后一次给你挑鱼刺了，真是让人放心不下。咦，妈妈，是你给我挑的鱼刺吗？我没有啊。奇怪，那到底是谁呀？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次送主人礼物了。这里为什么会有一条死鱼？妈妈，我真的好想哥哥，我甚至还没来得及跟他好好告个别。也许七宝已经用自己的方式跟我们告过别了。其实我还有一件事情想要告诉你们，如果有下辈子，我还想继续当你们的家人。妈妈，不好啦，出大事儿了！怎么了？你自己过来看看。你是假的，你是假的！怎么会有2个七宝？妈妈，我是七宝啊！妈妈，我才是真的七宝！都别吵了，你们其中肯定有一个是假的。这可怎么分辨呀？别怕，让我来考考他们。七宝最喜欢吃的是什么？小鱼干。对，妈妈，我最爱吃小鱼干了。哎呀，都答对了。哥哥的零花钱藏在哪里？等那只蠢猫先说。藏在床下面。是啊，在床下面，我找了好久呢。妈妈又都说对了。
这样，你们来解释一下东施效颦是什么意思？谁说的对，谁就是真七宝。妈妈，我知道，就是比喻模仿别人模仿不好，反而出丑了。你解释一下东施效颦是什么意思？啥？哪个老师？怎么尿频了？正确答案给你，你都不会抄。说，你为什么冒充七宝？妈妈，我明明回答对了。七宝那个笨蛋不会知道这句话是什么意思的。我，快说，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对不起，我从出生就被抛弃了，从来没有过家人。我冒充七宝，只是想体会一下有妈妈的感觉。对不起。你不要过来！你别害怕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我才不会相信你们人类！我有很多伙伴，就是因为相信人类，所以才受伤的。你别不识好歹！如果我的主人要伤害你的话，怎么还会接你回家呢？唉，算了，七宝。太好了，他们都走了，我就有逃跑的机会了。这窗户怎么有纱窗呀？这下我可怎么逃走？小园子，快看我刚给你买了几件新衣服，喜欢吗？我才不会被几件衣服收买呢！你还是不要在我身上浪费心思了。既然跑不出去，我就想办法让他把我赶出去。是不是太无聊了？你看，我给你准备了新玩具，这样你就不会再玩垃圾桶啦。他好像对我挺好的，他不会是真的想照顾我吧？那我还要不要逃走呢？小园子，猜猜我给你带了什么好东西？什么呀？我给你带了好吃的猫粮回来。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呀？我知道你在外面流浪的时候吃了很多苦，所以想尽可能的对你好。我想让你知道，这个世界上除了欺负小猫咪的坏人，也有真正爱着你们的好人。我可没想养他们一辈子，当初也就是看他们可怜，谁喜欢谁抱走去养呗。你哭什么呀？主人不要我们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你不要胡思乱想了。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好，我现在就把他们给你送过去。你是不是早就不想养我们了？你们说什么呢？我都听到了，你想把我们送人。你们先别哭，我不是要把你们送人呢。其实除了你们，我还喂养了很多流浪猫，它们每年都会因为食物不充足的原因死掉很大一部分。我有些不忍心，所以一直在背着你们偷偷喂养它们。那你现在为什么要把它们送人呢？因为流浪猫也想要一个家呀，但我已经有你们了，给不了它们一个家。对不起啊，主人，是我们误会你了。原来不是所有的小猫咪都像我们一样幸福。虽然我们很幸运，但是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不幸的人。我们也想像妈妈一样，尽自己所能去帮助他们。主人不好啦，七宝绝食了，快去看看吧。七宝，你为什么要绝食啊？知不知道这样我们会很担心你的？因为我长得又丑又胖，大家都不喜欢我，这样的生活一点意思都没有，还不如饿死算了。你怎么会这样想呢？大家都很喜欢你啊。你不要再骗我了，我什么都知道。阿姨你好，我叫七宝。七宝，你这也太胖了，怎么会有猫长得像猪一样，一点都不可爱。你看他的脸怎么长得那么大嘞？看着也不像是纯种猫啊，是个串串吧，真丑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大家都讨厌我呢？后来我才慢慢明白，即使我什么都不做，大家依然会恶意评价我，伤害我。我没有做错什么，但我长得不好看就是一种错。他们说出那些难听的话，不用付任何代价，所以才肆无忌惮。你为了他们绝食，根本就不值得。善语结善缘，恶言伤人心。有些人不懂这个道理。没有人能长成所有人都喜欢的样子呀，你不用在意别人的眼光。别难过，你还有我和小园子啊，我们永远爱你。以后你就自生自灭吧。主人，别丢下我。你为什么要把猫扔掉？我自己的猫，我想扔就扔，要你管。小家伙，你跟我回家吧。主人，他是谁呀？这是我从外面捡回来的小猫咪，以后它就是你的妹妹了。我才没有这么邋遢的妹妹，你个小野猫，离我远点儿。哥哥，你把我这份也吃了吧，我还不饿。少来这套，你个小野猫碰过的我嫌脏。糟了，主人最喜欢的花瓶被我打碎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
我的花瓶！主人，七宝，你太过分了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主人，对不起，花瓶是我不小心弄碎的，你要打就打我吧。我让你淘气，我让你淘气！你屁股还疼吗？没事的，一点都不疼。那个花瓶明明是我打碎的，你为什么要帮我？我能被你们收留就已经很开心了。你是我的哥哥，我想尽我最大的努力来保护你。对不起，以后我再也不喊你小野猫了，你是我最好的妹妹。小朋友，我这有好吃的，谢谢阿姨。放我出去！闭嘴！等我找到买家就把你卖了。你这个坏人，快放开我！我让你叫，再叫我就把你的腿打断。把药吃了。啊！我不吃，我要回家，我要找妈妈。妈妈在呢，别怕。你才不是妈妈，你是坏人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她真的不是我的妈妈，我是她拐来的。太好了，家里没人，我一定要抓住这个机会逃走。咦，这是什么？10月7日，小园子到现在还没有回来。我和七宝找了整整一天。10月8日，我终于在一个猫贩子手里找到了他。住手！把小园子还给我！10月9日，他受到了很严重的惊吓，把我当成了坏人。去看病才知道，小园子精神失常了。10月10日，小园子的症状依然没有缓解，不肯吃药，还攻击了我。不吃，但我要不会放弃的。回家，我要找妈妈。我都想起来了，她不是坏人，她是我的妈妈，而我却一直在冤枉她。妈妈，小园子，你终于想起来了。对不起，妈妈，我不应该吃陌生人给的东西。是我没有照顾好你，你现在回家了，不用害怕了。我和七宝会永远保护你的。哥哥，小园子，你怎么了？我看到一只老鼠偷吃了我们的猫粮，然后就倒下吐白沫了。不好，我们的猫粮里被人下了毒。主人，不好了，猫粮里有毒，有人想杀了我们。你们是怎么发现的？主人，你知道？没事儿，我已经给你们买了猫身意外险，不会有问题的。别害怕，有我呢。快吃点巧克力压压惊吧。可是主人，我们吃巧克力会死的。我知道呀，所以我才让你们吃巧克力的。什么？其实我早就不想养你们了，毒药是我下的，给你们买保险也是为了杀掉你们，制造成意外死亡，得到保险的赔偿。我养了你们这么久，你们就当是报答我吧。等一下，不要开冰箱。怎么了？那个，主人，你上班快迟到了，快出门吧。哎呀，还差1分钟，我先走了。啊，好险，差一点就被发现了。糟了，拿错了，这是七宝的手机。我倒要看看七宝有什么事儿瞒着我。快进来！刚才好险，东西差点就被主人发现了。咱们得赶紧把袋子里的东西处理掉，要是被发现可就麻烦了。不许动！七宝，你为什么要给陌生人开门？主人，他不是陌生人，他是我的好朋友，叫小园子。你怎么能和这种来历不明的猫做朋友呢？你是怎么认识他的？你不在家的时候，我一个人很无聊，就在搜上注册了猫猫账号。我听说很多小猫咪都能在上面通过兴趣交到好朋友。小园子跟我一样，都讨厌老鼠，喜欢翻肚皮，所以慢慢的就成为了朋友。主人快过生日了，到底应该给他准备什么礼物呢？需要帮忙吗？我有个好主意。那这就是我帮你准备的礼物。太好了，主人一定会喜欢的，谢谢你。我倒要看看你给我准备的是什么礼物，竟然还会流血。鱼，这是小园子帮我抓的猎物，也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。你要是不喜欢的话，我现在就拿出去扔掉，希望你不要生气。谢谢你，我非常喜欢你们送我的礼物。哥哥，生日快乐！许个愿就行了，还想吃蛋糕？来，小园子吃，不许给七宝。明明是我过生日，为什么我不能吃蛋糕？你是大猫猫了，听话，把蛋糕让给妹妹吃。主人，你为什么这么偏心？明明我也是你的孩子啊！
主人，你就给哥哥吃一点吧。不行，医生说了，七宝肠胃不好，他一到换季就容易肚子不舒服。不过他马上就能吃香喝辣了，因为我给七宝准备了这个卓越小金盾全价烘焙猫粮，它里面添加了95%的高浓乳铁蛋白，还采用了乳铁蛋白留存技术，确保乳铁蛋白活着进入猫咪肠道。而且小金盾里面好多肉肉，还是这种金盾造型的呢。有了盾盾在，就算是七宝这种玻璃胃小猫，也能长成胖墩墩的小卡车。那你为什么不直接告诉七宝呢？七宝胆子小，一生病就害怕，所以我才瞒着他。可是七宝认为你偏心，他一定很难过吧？我要离开这里，以后再也不回来了。哎，这是主人的日记本。七宝最近又拉肚子了，肠胃脆弱的小猫咪不可以乱吃东西，我一定要控制好七宝的饮食。七宝，这不是我给园子的小鱼干吗？谁让你偷吃的？我没有偷，是小园子送给我的。以后不许吃小园子的东西，记住了吗？原来主人这么做都是为了我好。主人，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你了。没关系，在我心里，你和小园子一样重要，你们都是被爱的那一个。谁在那儿？主人，别紧张，是我。离这儿远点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可以进这个房间。鬼鬼祟祟的，还不让我进去，不对劲儿。我必须要弄清楚那个房间里到底有什么秘密。奇怪，照片上的猫怎么跟我长得这么像？而且这个房间里还有其他猫咪的味道。哎，这不是我一直在吃的窝窝猫粮吗？原来你也喜欢吃啊！满口都是鲜肉的香味儿。小猫咪快来吃啊！吃这个长肉肉，最喜欢里面的生骨肉冻干了，营养是主食级的，多吃一点，主人也不会说我们的。太好吃了！小猫咪，你再不出来，我就把猫粮都吃光喽。你怎么进来的？给我出去！为什么不让我进来？是怕被我发现你在房间里藏了一只猫吗？这个房间里没有藏猫，那只猫藏在我心里。你不记得了吗？她叫小园子，是你的妹妹。她特别懂事，总是送我小礼物。但后来她去世了，我把她用过的东西都保存起来了，每次想她的时候就过来看看。原来照片上的猫是小园子啊！过去了这么久，我都快忘记它的样子了。没关系，以后想它的时候就过来看看吧。好，以后我们一起把它藏在心里。小园子，我要让你永远消失，杀了你！无意间，我听到了哥哥的梦话，他竟然想杀了我。为了活下去，我只能想办法讨好他。好饿呀！哥哥，我把自由猫罐头给你吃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主食罐头，它可以替代传统主粮，不仅有适合胖胖猫的健体罐，还有补充营养长肉肉的能量罐，里面添加了4大新西兰超级食材呢，配方很干净，喂养零顾虑，94%的鲜肉含量，你肯定会喜欢的。算你懂事儿。哟，新玩具挺漂亮啊！这是主人刚给我买的，要不要一起玩呀？谁跟你一起玩？哎，如果我没有妹妹就好了，所有玩具都是我的。你真的那么讨厌我吗？想让我不讨厌你，就把所有的零花钱都给我，怎么样？可是我的零花钱早就花光了。我才不信呢，我有的是办法让你把钱交出来。小园子啊，哥哥又说梦话了。我要杀掉你，你的零花钱就都是我的了。哥哥小园子，你不回房间睡觉，在这里哭什么？哥哥总是说梦话要杀掉我，我害怕，不敢回房间。说梦话？七宝竟然说这种梦话，真是太可怕了！咱们家是容不下他了，把他送走吧。哎，别呀，我没有真的想要杀掉小园子。你不是睡着了吗？你刚刚做梦都想让小园子消失呢。我没有做梦，我是装的。我那么说只是想吓唬一下小园子，让他把零食和玩具都让给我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这个骗子！求求你不要把我赶出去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谁让你偷吃的？主人，我饿。我说了，今天晚上没有你的饭，饿也给我忍着。我的主人不爱我，他只喜欢妹妹。这是我特意买的自由猫罐头，可有营养了，快点吃，别让七宝发现了。主人，你可以抱抱我吗？我还有事情要忙，你先去把地擦了吧。好。主人，我收拾完了，可以抱。像鸽子不量力的幅度上
园子，看我给你买的新衣服，好看吗？好看，谢谢主人。主人，你有没有给我买新衣服呀？下次一定给你买。上次你也是这么说的。主人，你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还要养我？我可没说不喜欢你。可是你会背着我，偷偷给小园子好吃的，还会给他买漂亮衣服，却连抱抱我都不肯。哥哥，你误会啦，你现在太胖了，主人根本抱不动你，所以他才让你多做家务，减肥。主人给我吃的那个罐头是能量罐，补充营养，长肉肉的。他还给你准备了健体罐，脂肪更低，适合你这种大肥猫。ZL猫罐头是主食罐，可以替代传统主粮，它添加了4大新西兰的超级食材呢，还有94%的肉含量，能满足你们小猫咪爱吃肉的天性。配方很干净，喂养零顾虑。真好吃，满口都是肉香味儿。我不是不给你买漂亮的衣服，我真的去了很多地方，但他们都说你太胖了，没有你的尺码。所以你是为了我好，不是不爱我了。傻瓜，正是因为爱你，所以才更希望你能健健康康的呀。滚出去！求求你不要赶我们走。别说了，我早就受够你们了，出去。可我们不想离开，我担心。可我也不想看见你们。好，我明白了。唉，终于摆脱这2个麻烦了。糟了，迟到了。平常大清早就开始嚎，今天别睡了，别睡了，快起床啦！吵什么吵？糟了，他迟到了。今天我才明白，他们是在叫我起床，怕我迟到。主人，你看我抓到了什么？你不知道我最害怕老鼠了吗？快把它扔出去！主人，今天晚上不许进屋，脏死了。小园子，你跑到桌子上去干什么？主人，我是想看看桌子上有没有蟑螂。家里怎么会有蟑螂呢？再调皮就给我滚出去！原来他们抓住老鼠和蟑螂，只是为了向我证明他们也可以保护我。他们对我这么好，我却不知道。不行，我要去把他们找回来。主人，我们在这里。我都把你们赶出去了，你们为什么还要回来？因为我们担心你呀。我们说过要永远保护你的。对不起，我再也不会赶你们走了。求求你不要扔掉我，我知道错了。主人，主人，以后再敢不听话，我就把你赶出去。我不敢了，不敢了。主人，我都收拾干净了。那你去把衣服洗了吧。我可以休息一会儿吗？你要是不听话，我可就不要你了。你不要赶我走，我听话，我现在就去。这还差不多。七宝，你累的话就去休息一会儿吧，我帮你洗。不行不行，被妈妈发现的话，一定会把我赶出去的。我还是自己来吧。七宝，不许看平板。主人，我把家务都做完了，就看一会儿可以吗？怎么，我说话不好使了是吧？信不信我把你赶出去？别，我听话。你怎么这么笨呢？考这么点分，什么都干不好，还不如当初早点把你赶出去算了。以后再敢不听话，我就把你赶出去。你要是不听话，我可就不要你了。怎么，我说话不好使了是吧？信不信我把你赶出去？你怎么这么笨呢？考这么点分，什么都干不好，还不如当初早点把你赶出去算了。他明明知道那样说话我会很难过，很害怕，可他为什么总是那么说呢？他只是吓唬你，没想真的不要你。可是他说的时候那么认真，一定是我太差劲，让他真的很后悔养我吧。唉。七宝，你是不是又偷懒了？什么都干不好，看我现在就把你赶出去。主人，七宝已经走了。不对呀，他明明那么害怕我把他赶走，又怎么会自己离开呢？大概是因为伤心了吧。你总是把赶走他挂在嘴边，用这种话威胁七宝，让他妥协听话。我那不都是气话吗？你一时生气说的话，早就已经伤害到了他，让他每天都在害怕被你抛弃。不是他自己离开的，是你把他赶走的。我不想听。呸！我宁愿饿死也不会吃这种东西。妈妈出差还没回来，家里也没有猫粮了，你先凑合一下吧。我都说了我不吃，我今天就要吃冻干。可是现在已经这么晚了。我不管，没有冻干我就不吃饭。好，我出去给你买。
你快吃吧。你怎么才回来呀？我都快饿死了。你怎么把猫粮全都剩下了？你也太挑食了，主人挣钱很不容易的，这样多浪费呀！你烦不烦啊？嫌浪费你可以吃啊。好吃的东西谁都喜欢，你太自私了，从来都不会考虑我和主人的感受。我不用你管。好，我以后再也不管你了。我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要不去找哥哥道个歉吧？哥哥，哥哥一定是生我气了，他肯定再也不会理我了。我回来啦，小园子，你哭什么呀？哥哥不喜欢我了。怎么会呢？七宝知道你挑食，特意从网上查了好久，给你买了这款海洋之星挑食救星猫粮。它采用20%纯鲜肉注浆工艺，保留了天然的肉香味，82%的超高鲜肉含量，肉源品质有保障，而且还添加了72克主食级的冻干生骨肉，营养全面的同时，适口性也是绝子，专治你这种挑食的小猫咪。快尝尝，喜不喜欢？真好吃。哥哥，对不起。你是我妹妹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虽然我是一只没有耐心的猫，但在爱你这件事的耐心上是无限的。有人吗？有，我给你开门。别开门，马上有人敲门，一定要从猫眼里看看。如果是不认识的人，一定不能给他开门。快开门呐！主人，你怎么不开门呢？门外是陌生人吗？不，门外根本没有人。没有人，那是谁在敲门？难道有鬼？别怕，我会保护好你的。开门呀！开门呀！主人，天亮了，敲门的声音停下来了。不用怕，我现在就去物业调监控，我倒要看看这个吓唬人的东西到底是人还是鬼。你是谁？为什么会在我家门口？我敲了一晚上门，你们一直都没开，所以我就等到了现在。原来装鬼吓唬我们那个坏蛋就是你呀！我不是坏蛋，我也没有装鬼，我只是个子太矮了，你们在猫眼里可能看不到我。那你昨天晚上来我家有什么事儿啊？你掉了一个钱包，被我捡到了，我就一路跟着你，想把钱包还给你。我真的不是坏蛋。真的是我的钱包，谢谢你啊，是我误会你了，你不是坏蛋，你是拾金不昧的小英雄。你为什么要把药偷偷扔掉？今天我看着你吃。我没有病，我不吃药，哥哥救我。你不要发疯了，你根本就没有哥哥。你看，哥哥就站在那边，你看不到他吗？他只是你的幻觉。他不是。主人怎么还不回来呀？每天把我自己关在家里，都没有人陪我玩。你好，我叫七宝，以后我就是你哥哥啦，我可以陪你一起玩，这样你就不会孤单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有哥哥啦。小园子，快接住！快吃吧。哥哥，你不吃吗？我是哥哥，就要把好吃的都留给妹妹嘛。小园子，你别哭了，以后我保护你，没人敢欺负你。七宝，你说话呀，告诉他你不是幻觉。其实妈妈说的没错，我确实是因为你太孤单了，所以才幻想出来的。但你还是要面对现实，好好治病，以后你一定会有和我一样爱你的哥哥陪在你身边的。哥哥，你别走。唉，小园子，你别这样，都是妈妈不好。我又出现幻觉了吗？不是幻觉哦，以后你就有他陪着了，再也不会孤单了。你好，我叫七宝，以后就是你的哥哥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又有哥哥啦。妈妈，医生说我得的什么病啊？没什么事儿，记得把药吃了，1天2次。这是什么药？怎么没写名字？妈妈的表情还那么沉重，我到底得了什么病啊？上网查查。肚子疼，有硬块啊！我是肚子长瘤了，一般都是晚期，活1到3个月。原来我是要不行了，怪不得妈妈把药名撕掉，她是怕我知道啊。园子，这些给你。哥哥，你怎么都给我了呢？哥哥很快就用不上了。园子，我对你好吗？好，你不要忘了哥哥。妈妈，有什么需要我干的吗？我来打扫房间吧。七宝真懂事。妈妈，我爱你和妹妹。我们也爱你呀，怎么突然说这些？以前我不懂事，总是偷偷吃你不让我吃的零食，我还总和妹妹抢玩具玩。能改就是好孩子。为了做书签，我还把你的花都摘了下来。我知道自己快要不行了，妈妈，你能原谅我吗？
什么不行了？我看网上说我这个症状应该是晚期，最多活3个月。我知道你把药名撕下去是怕我知道病情。什么晚期？你就是吃多了，给你开了点消化的药。标签是我要写字就撕了下去。小年纪想什么呢？这么说我没有什么大病啊？太好了！哼，太好了！那我要好好算算你摘我花这笔账。我罚你以后负责每天给花浇水。我回来了。主人，家里怎么突然多了一只猫啊？啊，它叫小圆子，是我刚刚领养回来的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没跟我商量一下啊？你一个小孩子，什么也不懂，有什么可商量的呀？这不是我新买的项圈吗？怎么会在你身上？我喜欢，所以主人就给我戴了。可这是我攒了很久的零花钱才买到的，我自己还没有舍得戴。你怎么这么小气呀？不就是一个项圈吗？可这不是抠不抠门的问题，你给他之前不应该跟我商量一下吗？主人，为什么你给小圆子那么多猫粮，给我的只有这么一点点？小圆子在长身体，当然要多吃一点呀。这不是我最喜欢的玩具吗？怎么会在你这儿？这是主人给我的。不就是一个破玩具吗？玩一会儿又能怎么样？主人，这是我的东西，你给妹妹之前为什么不告诉我一声啊？你能不能别这么小心眼，什么事都要斤斤计较？我再买一个新的给你不就好了吗？我难过的不是因为小圆子弄坏了我的玩具，而是主人你从来没有给过我尊重和平等。因为我是小孩子，所以在你看来我的意见根本不重要，这才是我最难过的事。